目前除了将台北市副市长裴振升互法院收押禁见，检方即马嘛锁定另外一个关键的疑似共犯，伊就是台北市都委会执行秘书邵秀培。伊昨昏是以被告的身份向约谈，送北检复讯，尾啊互请回，限制出境出海含住机。前乌瓦图挂水案，都委会执行秘书邵秀培被怀疑是金华社案的关键人物，所以被依照贪污道理罪嫌约谈告案，尾啊送北检复讯。春训有没有做什么准备？会觉得很冤枉吗？检方伫咧信楼伫今仔日透早有令邵秀培请回，并且限制出境出海较大的所在。市府澄清，邵秀培请假2礼拜去日本省，唔是走路，是检联部约谈。都委会讨论的过程中呢，就有委员提到说，难道我没有去在我的土地上，在60年代、70年代去盖建物，那我就失去了这个资格，所以就会有公平性的这个探讨。我伫咧镜头前接受访问的这位，就是予检方指控的对象邵秀培。台北市长蒋万安出理也讲，当日依照规定请假到9月初1，已经请警方处主动联络将案状况。一切一定是事实到哪，我们就一定办到哪。那当然，如果后续整个案情的发展，我们会持续密切的关注。如果有起诉判刑确定，就会依照违反都市计划法来要求停工。讲入去金华社案的，也有前台北市副市长裴正新，法院开庭了裁定羁押禁见，昨透早4点外送台北看守所。我们蛮讶异这个结果的，我们会看告。洪富身体状况跟他心情，他可能自己也蛮讶异的这个结果，对。他身体状况，身体状况。刚刚看他蛮难过的。伫开庭进前，裴正新身体无啥爽快，介护送机，即马被收押。法诉表示，若是身体无爽快，会协助安排看诊。伫羁押的几项理由内面，包括裴正新是都委会会议的主席，是顶站的角色，还有规件案件道理甲贿赂的金额正大，涉嫌收贿等罪名重大。金华城案，自国民党议员应晓薇、维京集团主席沈庆京，到即马裴正新拢被羁押禁见。正伫咧改建的金华城，外界也关心是毋是先停工。蒋万安表示，伫咧起诉判决确定了，才会依法要求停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